您认为我们未来的财政灾难是什么？如果依照现在看到的几个版本，对中央政府的预算大幅的挪移到地方去，那中央政府已经在做的很多基础建设无法继续进行，会到地方，如果跨县市的合作困难，是中央政府很多在做的对弱势者的照顾会挪到地方去，地方执行的状况是不是一样能够满足大家的需求？我相信还要努力，更多我们的长远的计划，更新兴的计划更无法推动。谢谢院长，您已经破题了，您直接进入了财划法的修正。首先我分两大面向，第一面向还不进入财划法，我们现在马上要面对的是在野的立委，大家都抢当散财童子啊，大家都想要当圣诞老公公，争相的提出前坑法案、肉童法案，用立法的方式来抢夺行政的预算权。我这一页秀出来的是包括六大项的一次性经费，有环岛高铁、国道六号这种交通类就超过2兆，还有委员提案要用超征的这个税收来普发现金，还有委员提案医疗的、农村的，这些都要加码再加码，一次性的经费透过委员的提案就有3兆140亿。还有一类是每年都要编列支出的，当中很大的一宗就叫做反年改的相关法案要复辟了，所以每年要扩大支出的由委员提出来的提案有8大项，还包括65岁的老人完全免健保，这东一来一去，贵啊8亿。所以说，这种每年都要编列支出的立法来加码的，又高达每年2340亿。为什么当初我一直坚持，在那个情况底下，一定要达到这样的共识？行政院制定编列预算，立法院审议预算，互相尊重。那么如果有大幅的增加支出税出，一定要征询行政院意见，弭平这个资金的来源，找出资金来源，甚至要进行相关的修法。那我很欣慰11月7号我们达到这样的共识，不过也是谢谢韩院长先前做了相当多的努力，跟大院的朝野各党团能够在最后我们形成这样的共识。